有肢体接触了。哎呦，没跑了，下次你们好干了。一分多钟了，还比较清晰。门口，门口，一号门上面，连旗都给他拔了，你。不打他，不骂他，睁眼他。哎，这块的保安咋都没了呢？都上那边去了。这都上那边去了。下面去了，那就下面一部分，下面一部分。啊，可人辽宁科长千万不能去。打完了。那不去，明天不去。打记者呢，他没看着吧？刚才倒了，完了旗帜了。对，凭什么？守门员给嘚瑟了，把守门员一嘚瑟，瞧见了，差点就。完了，下场没准就封场了呢。这让你嘚瑟，下场不让进了。没有用，一会儿上那个注意呀。哥，就赌你，不打你不骂你就不让进了。看你怎么办。在底下球员还跟球迷发生口水战了，扔瓶子呀，操，一堆大傻子，不踢滚蛋。